狂风茉莉最完整版后续来了，宝子们速度观看。来姨妈时不小心弄脏裙子，我拿男友的外套遮了一下，他知道后直接将衣服丢进了垃圾桶。我忍着身体的不适问他，有这么嫌弃吗？衣服我都拿去干洗过了，你还要丢？男友却冰冷道，不问自取是偷，而且沾了那东西的晦气不是洗一下就没了的。可后来我却看见他的小青梅发了条朋友圈，配文，原来这就是网友们说的冷脸洗内裤，下次来姨妈再也不怕了。我看着照片里的男人，心底一片死寂。原来从头到尾他嫌恶的只有我而已。我坐在客厅抱着膝盖发呆，手机界面还停留在阮田发的那条朋友圈上。下面有很多人评论，哈哈，冷脸洗内裤太真实了，遇到这种嘴硬心软的男人就嫁了吧，真羡慕你，要是我对象有你男友一半贴心，我就拜佛烧香了。我扯唇，随手点了个赞，评论了句羡慕加1，然后退回到和程昱的聊天页面。最后一条消息是他半小时前发的，内容是今晚加班，叫我不用等他。我将对话框里叮嘱他注意身体，不要太累的消息一字字删除，吃完止痛药后回了房间倒头就睡。这是我恋爱6年第一次没等程昱回家就休息，甚至当我第二天醒来看见男人躺在身边时，大脑懵了片刻，脱口而出，你怎么回来了？程昱黑了脸，没好气道，这是我家，不回来应该在哪儿？我下意识想说，你都帮阮田冷脸洗内裤了，两个人的关系应该有了飞速进展才对，可想了想还是把这话咽回去。大清早的，我不想因为这一点破事影响自己的好心情。吃早饭的时候，程昱突然问我昨晚是不是身体不舒服，我想起枕边放着的布洛芬药盒，点点头。他神色缓和许多，却还是拧着眉，不舒服就在家休息吧，新案子交给阮田负责。我捏紧筷子。硕士毕业后，我跟程昱进了同一家律所，论工作能力我们不相上下，可在律师这个行业，女性天生弱势，程昱随便就能拿到的案子，却是我要努力10倍100倍才能争取来的机会。尤其是这个案件，如果能做好，我的名声将会彻底在业界打响。这些他都清楚，却还是选择将案子交给还处在实习期的阮田。我强忍心底的不平与苦涩，垂眸道，这个案件一直是我在负责，如果突然换了律师，我担心客户那边有意见。程昱神色淡淡，语气却是不容置疑，这个你不用管，把手上的资料进度跟阮田交接一下。我没吱声，吃完饭后回卧室换衣服，却突然听见程昱带着怒意的声音，席安，我不是跟你说别在家里喷香水？男人手里提着件白色衬衣，隔得老远，一股刺鼻的香味就飘了过来。程昱对气味特别敏感，不管是花香还是香水，只要稍微浓郁一点，他就会打喷嚏。知道他有这个毛病后，我就再没用过香水。程昱阴沉着脸，一边打着喷嚏一边质问我，你买这么多花里胡哨的东西有什么用？能帮你提高案子的胜诉率吗？只会让客户怀疑我们律所专不专业。不是我的。我打断男人没完没了的唠叨，转身继续换衣服。程昱的声音戛然而止，他应该也想起来了，这件衣服是他去帮阮田庆祝生日时穿的。彼时我在公司加班，准备回家时，外面却下起瓢泼大雨。软件叫了1个小时的车，却还是没有司机接单，我没办法，只好打电话给程昱问他能不能来接我一下。男人却满口不耐的语气，打车这点小事还用我教你吗？我听着背景里隐隐传来阮田的欢笑声，将剩下的话咽了回去。那天我是在公司睡的，后来着凉感冒，烧到40度，不得不请假在家。程昱却说我连自己都管理不好，更没有能力处理案件。可当他的小青梅生病，程昱却自愿加班，帮着整理了一夜的文件。明明最开始时不是这样的，我和程昱是在大学的模拟法庭认识的，我们互为对手，彼此欣赏，最后走到一起。曾经的程昱会细心地记下我的每一个喜好，节日也从不需要提醒，每到生理期更会提前给我备好暖宝宝和红糖水。可从什么时候起，那个对外冷漠对我处处体贴的人变成了如今的模样。我忙了整整1天才将手上案子的证据材料全部厘清，正打算给委托人发个消息告知对方临时更换律师，阮田就踩着高跟鞋扭腰走了过来。席律师，于哥说这个案子归我了，你怎么还抓着不放？我顿了顿，指了指桌边放着的一摞文件，这些你搬走吧。看着那如同小山般的档案，阮田的神色僵了僵，下一秒女人红了眼睛，身形一歪，将桌上的文件撞倒，她自己也摔在地上。席律师，我知道你心里有气，但我也是真心想做好这个案子，我们一起努力不行吗？我看着他精湛的演技，不进演艺圈真是可惜了。程昱直接挤开人群冲过来，一脸紧张地问倒在地上抹眼泪的阮田，没事吧？女人哭得梨花带雨，不说一句话，只凄凄爱爱地揉着脚踝。
程昱的目光落在他红肿的脚上，面色顷刻变化。他不顾公司里其他同事的目光，一把将阮田打横抱起，然后面色阴沉盯着我，丢下一句：席安，我需要个合理的解释。然后匆匆离开。旁边的同事过来安慰我，阮田跟程昱一看就关系匪浅，我上次还刷到阮田的朋友圈说程昱帮他洗内衣呢，咱们打工人无权无势的，能忍就忍吧。我面无表情的看着散落一地的文件，没吱声。程昱总说办公室恋情不好，等事业稳定下来再公开。我听了，于是进公司4年，没人知道我就是程昱的女朋友。我以为程昱是真的为我们的未来着想，现在却发现真相并非如此。他也会着急，也会抛开理智做出感性的选择，只是那个对象不是我。我深吸口气，将地上的文件一一整理好，然后坐在工位上写辞职报告。这边刚把辞职报告递交给人事，程昱的电话就打过来了。席安，你来医院跟阮田道个歉。我平静道，凭什么？男人的语气加重了几分，透过听筒，我仿佛能看见他高高隆起的眉心。你推了阮田，害得他韧带拉伤，他都没怪你，只要你过来道个歉，你还有理了。席安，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不明是非？我扯扯唇角，程昱，你是不是还想说你对我实在是太失望了？类似的话我已经听过无数遍，他不腻我都腻了。席安，你现在这是什么态度？程昱拔高语调，我告诉你，你要是不过来道歉，周末家长就别见了。我没了耐心，淡淡道，阮田不是我推的，随便你信不信。挂断电话后，我回去收拾东西，顺便给父母发信息。爸妈一直知道我有个谈了6年的男朋友，大学刚毕业的时候就提出过让我带回家看一眼，但当时我和程昱都觉得还早，不着急，一直拖到现在。原本约了周末双方父母见面的，如今也不用了。说实话，我松了口气。我一直不太擅长和长辈相处，小时候我爸妈外出打工，我被丢在乡下和爷爷奶奶生活，后来他们看我读书争气，才把我接到身边。相比起一直和他们生活在一起的弟弟，我跟父母之间总有种淡淡的疏离感。连自己的爸妈都这样，我更不指望自己能跟程昱的父母处好关系。再加上程昱总在我面前时不时提起他爸妈有多喜欢阮田，更加深了我内心的恐惧。收拾完行李后，我打开手机联系中介和搬家公司。等待的过程中，百无聊赖地刷着手机，阮田的朋友圈又更新了，生病不能下地，还好有竹马专车。照片里，阮田被公主抱在怀里，脸颊贴着才程昱的胸口，对着镜头俏皮笑着。我想起大学的时候，我突发急性肠胃炎，在寝室吐得昏天黑地，程昱不惜戴假发穿裙子混进来，也是这么抱着我去医院。可后来我病生的再重，他也只一句你没手还是没脚，都成年人了，生病还要我背你去医院吗？我有手有脚，也可以自己去医院。但程昱忘了，如果我什么都靠自己，还要他这个男朋友做什么呢？或许正因为见过他爱我的样子，所以哪怕程昱再细小的改变，我也能第一时间察觉，然后演变成剧烈争吵。可时间久了，人心总会凉的。我平静地给阮田的朋友圈点了个赞，顺便评论注99，有我的带头，底下清一色评论注99。程昱的电话即刻打了过来，你的评论什么意思？席安，我和阮田之间什么都没有，我都跟你解释多少遍了，你能不能别总是胡思乱想无理取闹？马上把评论删掉，让别人看见不好。我的目光波澜无惊，程昱，你还记得我们是哪天在一起的吗？程昱的声音戛然而止，这个从前他回答的无比迅速的问题，如今却只剩迟疑。我发出声轻笑，也不知是在嘲讽自己还是在嘲讽程昱，但男人很明显被我这声笑激怒了。席安，你非要这么执迷不悟是吧？好，别说我没给你台阶下。不等我说话，程昱便直接挂断电话。小姐，这些东西都搬走吗？搬家工人指着面前打开的箱子问我，里面都是些零碎的小东西，不值什么钱，但承载了我和程昱6年的回忆。我摇摇头，面无表情道，都是垃圾，扔掉就行。我将大门的钥匙留在餐桌上，给程昱发完分手信息后，直接将人拉黑删除。我重新租了一间屋子，不大，却刚好能布置成我喜欢的样子。网上的简历投递完没多久，就有一家律所约我前去面试。到了面试当天，我才发现面试官居然是我大学时的师兄纪怀川。许久未见，我们却丝毫不显生疏。当初你选择了另一位导师，我还挺惊讶的。我顿了顿，当年考研的时候，我本来想选的是纪怀川的导师，对方和我想研究的课题相近，可等到面试结束，选一项导师的时候，程昱却说不想和我分开。他说的诚恳又直白，就是担心我和纪怀川在同一个导师底下接触变多了会产生感情。我起初觉得好笑，先不说纪怀川当时在学校是风云人物，博士在读时期跟着导师就打过好几起官司，且都胜诉，被誉为律师界的新星，这样的人
和我们明显有着距离。更重要的是，我了解自己，我若是喜欢一个人，就算有更优的选择摆在眼前，我也会坚定内心。可程昱完全不这么认为。没办法，为了让他安心，我只能跟他选了同一个导师。也不知是什么原因，在读期间我的学业特别不顺，投过好几篇论文，不是被杂志社漏审，就是审核员因为什么被抓，导致我直到毕业都没什么拿得出手的成绩，找工作的时候吃尽苦头。倒是程昱，读研的时候一口气发了好几篇，毕业后轻轻松松进了红圈所当实习生。在想什么？纪怀川的声音在耳边响起，看你都入神了。我的思绪被拉回来，摇了摇头，谢谢你纪学长。我知道，如果不是纪怀川，以我目前的履历是很难拿到的。男人的目光在我身上落定几秒，片刻后他道，要一起吃午餐吗？因为下午还要工作，我们就近在楼下挑了家餐厅吃饭。没想到刚进去就撞见程昱抱着软甜出来，手里还提着一盒包装精致的甜点。那款甜点我馋了很久，但因为是他家的招牌，每次都需要提前排队。之前跟程昱提过，他总说有这时间还不如做点更有价值的事情，然后一笑置之。原来他不是不能做，只是不能为我做。面对男人投过来的不可置信的目光，我平静道，好巧，你们也来这儿吃饭啊？4个人坐在同一张桌上，场面有些滑稽，更别提其中还有对前男女朋友。我都觉得尴尬，纪怀川却还是一派云淡风轻的模样，丝毫不把对面的两人放在眼里。我暗暗咂舌，不愧是金牌律师，光是这份淡定就够我学的了。程昱的脸色阴沉的快要滴出水来，他身边的软甜咬着唇，娇滴滴开口，喜安姐，没想到会在这里碰到你，真巧啊。这位是你朋友吗？怎么从来没听你提起过呢？程昱沉着脸训斥我，这个时间你不应该在律所工作吗？乱跑什么？看来这些天程昱为了照顾软甜连律所都没回过，否则他应该已经从人事那听说我离职的消息。我心中突然升起一丝恶趣味，程昱不是在乎软甜，不惜夺走我手里的案子也要给他撑腰吗？那我倒想看看，当他知道我离职后会有什么样的反应。我没提离职的事情，只淡淡道，午休时间也要工作。程昱还不是老板，就这么压榨人。程昱张了张嘴，我不是这个。喜安姐，你是不是还在生玉哥哥的气？软甜突然开口，可怜兮兮地打断他的话，你推我的事情我已经跟玉哥哥解释过了，都是一场误会，是我不小心摔倒的。他这么说只会让别人更加误以为是我欺负了他。果不其然，下一秒程昱便不满地皱起眉头，甜甜，这跟你有什么关系？你是受害者，某些人却死撑着硬不认错。说完还瞪了我一眼。我扯扯唇，不想跟他争辩，直接转头对纪怀川道，要不换一家餐厅吃。程昱被我的态度惹恼，音量骤然拔高，喜安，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不可理喻？让你跟甜甜道个歉就这么困难吗？你现在还跟别的男人不清不楚的混在一起，喜安，你是不是忘了自己是有男朋友的人？我忍不下去了，直接回对他，我没记错的话，3天就跟你说过分手了。程昱，你心忙就算了，眼睛也瞎吗？男人浑身僵住，我一看他的表情就知道程昱肯定又把我拉进黑名单了，语气讥讽道，程昱，你不会现在告诉我你没收到短信吧？自从软甜出现后，每次吵架都是这样，程昱有事没事就把我拉进黑名单以示威胁，等气消了之后再把我拉出了，接受我的服软和道歉。我在这种冷暴力下渐渐崩溃，他却冷漠旁观，亲眼看着我变成一个情绪不能自控的疯子。后来我意外听见软甜和程昱打电话，女人得意的声音从听筒里飘出来，玉哥哥，你看我说的没错吧？女人就是不能惯着，你越哄她，她越得寸进尺，你放到旁边冷2天，她反而会乖乖听话。我浑身都在颤抖，这种做法跟训狗有什么区别？程昱却宠溺道，是，多谢你给我出的主意，最近有什么想要的直接说吧。软甜笑嘻嘻地说，最近看中一款新包，3万块，他直接转账。我想起自己因为手机用的时间太长卡顿，想要趁优惠力度大的时候换个新手机。程昱皱着眉责怪的语气，又不是彻底坏了，你少学外面那些小姑娘，动不动就换新，咱们的日子还过不过了？可我花的明明是自己的钱。有句老话说得好，男人的钱在哪爱就在哪，只怪我自己太傻，过了这么久才想明白这个道理。程昱急急忙忙掏出手机将我从黑名单拉回来，才收到那条分手短信。男人顷刻红了眼眶，我正要离开，程昱却一步上前，死死拉住我的手。喜安，你想清楚。他盯着我的眼睛，哑着嗓子，我给你台阶下，你只要往后退一步，我们还跟之前一样。我扯扯唇，一把甩开他的手，不好意思，我不做垃圾回收。程昱还想纠缠，却被旁边的纪怀川挡住。程先生，既然你们已经分手，再纠缠下去就是骚扰了。程昱红着眼睛死死盯着纪怀川，像是看什么仇敌，半晌他低吼出声，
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的心思。我忍不住骂道，程昱你发什么疯？纪怀川却露出抹浅淡的笑，所以呢？纪怀川，程昱冲上来要揍人，却轻而易举地被纪怀川单手制住。程先生，你我都是学法的，故意伤害罪会怎么定性，彼此都很清楚。男人瞥了一眼旁边面色惨白的阮田，扯唇嗤笑，没事去医院看看眼科。我看呆了，从没想过在人前永远是浮云淡风轻模样的纪怀川也会有这一面。至于男人说的那句模棱两可的话，我更不敢深想。纪怀川送我回了家，临走前我还是跟他说了声对不起，毕竟如果不是我，他这样风光霁月的人也不会被莫名卷到这种事情里来。不用。纪怀川俯下身替我解开安全带，淡淡的声音从耳边掠过，毕竟我的确心怀不轨。客厅的手机铃声响起，我才从正愣间回过神来，脑海里一遍遍回想着纪怀川的那句话，两颊发烫。神思恍惚间，没怎么看来电显示，便接通电话。安安，人事告诉我你离职了，你现在在哪儿？我好想你。程昱醉醺醺的声音传过来，我皱了皱眉，还没来得及说话，那边就传来了另一个人的声音。嫂子，玉哥他喝多了，你过来接他一下吧。是程昱的兄弟，也是那个曾经在我和程昱吵架时跟他说席安这么做玉哥你也能谈得下去的人。事实上，程昱那个圈子里的人都偏向于他和阮田，毕竟他们从小一起长大，情分深厚些我也能理解，可我不能接受的是他们形成个小团体霸凌别人。仔细想想，程昱那些兄弟的女朋友在得知有阮田这么个女发小的存在时，和我的态度是一样的，但每次都被阮田说成是我们大惊小怪，无理取闹，以至于那群人到现在都还是单身，唯一一个结婚的是个妻管严，被老婆硬生生逼着和程昱他们断了联系。从前的我总试图讨好他们，时常因为不能融入他们的话题而感到自卑。现在想想，融不进的圈子何必硬融，更何况也不是些好人。我淡定又果断地决绝了那人的提议，甚至好心提醒他们可以去联系阮田，想必他非常乐意，然后干脆利落地挂断电话。迷迷糊糊睡到半夜，却突然听见有人敲门，我惊出一身冷汗，去厨房拿了把菜刀防身。从门缝听外面的动静，却隐约听见熟悉的声音。打开门，躺在地上的果然是程昱。我被气乐了，大半夜的这人跑来耍什么酒疯？最关键的是，他从哪知道我的地址？上去踹了男人两脚，没好气道，快起来，不然我直接报警了。程昱身子一歪，醉醺醺的倒在地上，我才注意到男人怀里还抱着样东西。拨开他的胳膊，看清那样东西是什么后，我神色有些复杂。那个水晶球是我们第一次一起过圣诞节的时候买的，价格不贵，却是程昱送我的第一件礼物。这么多年，我一直小心保存，直到前不久搬出家，才把这些东西全部清空丢掉。也不知道程昱是从哪找回来的。看在这颗水晶球的份上，我把人搬了回去，让他睡在客厅。第二天一早起床，隐隐闻到厨房飘过来的香味，走出房间，果然看见程昱在厨房里忙碌的身影。我神色复杂。程昱有一手好厨艺，我们刚住在一起的时候，他经常下厨给我做好吃的，但我已经记不清上一次吃程昱做的饭是什么时候了。程昱将煮好的面端到餐桌上，看见我，他愣了下，随即语气温和道，你起来了，我给你做了最爱吃的西红柿鸡蛋面，快来尝尝。闻言，我的眉眼冷淡下来，刚才的美好回忆全部是泡沫幻影。程昱，我对西红柿过敏。西红柿鸡蛋面，那应该是阮田最爱吃的。我对西红柿过敏，曾经因为误食西红柿进过医院抢救，自那以后程昱做饭就格外小心，西红柿更是别想出现在我的视线内。可现在他全都忘了，那个爱我的程昱早就已经彻底消失了。男人在我的提醒下终于回想起来，面色惨白，唇瓣嗫嚅了两下。对不起安安，我平静地打开冰箱，从里面取出面包吐司放进面包机加热，然后给自己倒了杯牛奶，拉开椅子坐下。面条你自己吃，碗洗干净，我不想因为你再进一次医院。程昱沉默地点了点头。用完早饭，他小心翼翼地看着我，安安，我还能来找你吗？我只觉得好笑，你来找我干嘛？我们现在已经不是情侣了。我知道你对我跟阮田有误会，但是我们真的只是兄弟。兄弟？我面无表情地看着他，是他性别为男，还是你性别为女？程昱怔住，嘴唇发白，不是。精彩后续已更新，可在左下角观看。